我等你已经2000年了，与王相识于幼时。江都王曾是少年战神，是骁勇善战的将军，也是缱绻柔情的爱人。长勿相忘，这是你我曾经互道过的誓言。我将誓言刻入一枚精美的银带钩，长勿相忘四字相互咬合，日日悬于腰间。2000多年前，我们的离合悲欢无人知晓，只余下史书上的寥寥数行，银带钩上的短短四字长勿相忘，一段隐秘而深情的誓言，也是古往今来不变的爱情宣言。长相思，勿相忘。